大家好，我是爱元神，我今天继续带给大家崩坏星穹铁道 2.7 新角色 V1 技能曝光，梦归人二命逆天，满命星魂太色了。 2.7 角色素材突破一栏，装无曝光，潘姆星皮肤加自选四颗星来了。有关于 2.7 卡池的两位新五星角色星期日望归人也即将登场，还是非常香的。而说起2月7日及后续卡池等相关消息也终于来了，一起来看看吧。首先就是各位开拓者们比较关心，但 2.7 卡池两位新五星角色星期日望归人材料突破一览的相关内容了。废话不多说，具体大家直接看上图。还是那句话，想抽这两位新角色的开拓者们倒是可以准备材料啊，到时候抽到直接毕业简直不要太像。然后要说的就是2月7日卡池星期日望归人两位新角色装武相关的消息了。如图所示，下图分别是两位新武星角色的光锥例会，其中星期日给人的感觉还是非常惊艳的，有种独特的美。望归人的话则是露出了背部和香肩，还是有点色的，所以说各位开拓者们觉得怎么样呢？而在后续的 2.7 版本中，除了星期日望归人的登场外，也会有自选四星的活动奖励。就目前的消息来看，可以自选的四星角色分别有莫泽米、沙、雪依林、可这四位。当然啦，之前官方还提到了在 2.7 版本开拓者也会有自己的小屋，除了设施的新增外，萨姆也会有他的首个新皮肤，整体是厨师风，看上去还是非常好看的。当然啦，版本跨度大，随时都有变动的可能性，各位开拓者们还需理性观看啊。星穹铁道 2.6 卡池的乱破影月就要和大家见面了，紧接着就是 2.7 卡池两位超人气角色星期日望归人的登场，各位开拓者们是不是也都已经等不及了呢？而说起 2.7 及后续卡池角色等相关消息也终于来了，一起来看看吧。首先要说的就是 2.7 卡池两位新五星角色星期日望归人 V1 技能相关了。根据网传的最新消息来看，其中星期日的技能还是比较综合的，简单来说就是高配的布洛尼亚加召唤物，看样子倒是可以和霍霍组队，目前貌似也就警员能吃满，不过看样子只能高速警员了，所以说警员这波是要起飞了吗？然后要说的就是望归人 V1 技能相关了。有关于望归人 V1 技能，整体来看很强，大招的150能量还是比较卡手的，就目前来看更像是替换同血组的，尤其是望归人的二命相当于自带了一把555，二命还是非常逆天的。不过毕竟只是 V1， 后续还会有其他改动，大家看看就好。而说起星期日望归人两位新五星角色技能特效也终于来了，其中星期日手中拿着本书，大招背景里还有些小的旧梦的回声，也就是星期日的召唤物停云望归人的战绩和大招终结技也都会出现灵狐，就是不知道时机怎么样了，感兴趣的开拓者们倒是可以期待一下后续的相关消息。值得一提的是，有关于停云望归人的星魂图也被放了出来，废话不多说，具体大家直接看下图，尤其是望归人的六命给人一种出水芙蓉的感觉，美绝了，有没有？同时还带一点脸色，所以说各位开拓者们是不是也都已经等不及了呢？当然了，版本跨度大，随时都有变动的可能性，各位开拓者们还需理性观看哈。